今天我们找了一个四岔口，你看这里漂亮吧？哎，你看那里有什么？沉船，走去看看去。哇塞，这个地方相当 nice 啊！不过今天天气很闷呐，今天我来的时候看见几个钓友拿一裤裆回去了。这里怎么样？把这船头一个船头一个船尾全部打上窝。我不相信今天钓不到鱼，今天特别热，全是短袖啊，长袖穿起来都很热。这个地方怎么样？漂亮吧？不管它，要想鱼上岸，必须2次换的。哎呀，浪费，太浪费！走上那个点子看看。哇塞，这个地方相当 nice， 漂亮，来也给它整一把。走你，半小时见。感觉很强烈，第一杆肯定要秒中。来了，哎呦漂亮！哎呀我操，这鱼不讲鱼德，跑了。哎，哇，小板鸡漂亮，这条可以。嘿嘿嘿嘿 ，nice， 很 nice， 2两肯定有了，足足的，收起来。他不吃我们就逗一下，看他吃不吃。今天太闷了。诶，来了，大板鸡，哇塞！这个也不知道是春天还是夏天，热死了。来了，哇，这是大板鸡，这绝对的大板鸡。小板鸡有吧？哇塞，漂亮，收起来，继续。逗它一下，我感觉还要中。来了，来了！哇塞，不好，这是什么鱼？哇塞，上大草鱼了，不好，这个窝子炸窝了，上船屁股钓一下，上草鱼了。今天天气太闷了，难怪他们钓友都跑了。哎，来了！哇塞，半斤，半斤，差不多半斤了，哇塞，过瘾！来，跑哪去啊？哇塞！漂亮，收起来，这条很完美啊。Hello， 各位钓友，今天就收竿了。今天特别闷，我坚守了快2个小时了，跑了1条，一共4条，加跑了1条，一共4条啊。这个我给它放了2条，然后有一个草鱼也给它放掉啊。你走吧，还有2条就不放了，因为对面我看一个老师傅70、80岁了，这2条鱼我打算送给他啊。如果你们也喜欢钓鱼，记得给老弟留个双击。留个关注啊，非常感谢。